1979年建交要40周年的大庆之际，我们迎来了上海的小迎新。这个剧团是明星的摇篮，他们这次来一定会，我们准备了好莱坞的百老汇的顶级的团队，我们进行交流，弘扬中华文化，祝中美两国儿童的友谊万古长青，谢谢各位。